走进今天的 Hello New York， 我是你的好朋友凌晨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是非常有幸的邀请到了一位唱歌的音乐界的一个新星，他的名字叫高子博。首先有请他给我们大家做一个自我介绍。大家好，我是高子博。我今年18岁，然后我2年以前从人大附中读完高一，来到了美国，现在在 Deerfield Academy， 然后马上是一个 senior， 然后现在暑假了嘛，我就来纽约待一个月。所以其实你之前一直都是在麻省上课。对，我已经在麻省的小村庄饿了2年了。对，所以把你饿得这么老，是吧？就是稍微有点老。对啊，其实我之前有听很多人在介绍你说，哇，高子博不单单是一个唱歌唱得很好的，而且呢，你会很多很多的乐器，就是在音乐方面很有造诣，跟大家介绍一下好不好？说一下你有哪些的乐器专长。我也没有会很多乐器，我从小在练小提琴，跟无数的可怜的中国的孩子们一样，被家长逼着去练小提琴，然后一练就踏上了不归路，一直练到了现在。据说当时你是小提琴的技术已经到了一个非常纯熟的境界，可以说在你们所在的那个高中是 number one， 对不对？我当时还可以，有点谦逊啊，中国人的美德，美德。然后后来来了美国以后，发现了别的音乐形式，就开始比较感兴趣，就开始玩一些摇滚，然后慢慢的就开始学吉他，对，然后又学了一些钢琴，然后也自己有时候录一些歌。哇，所以你又会吉他，又会钢琴，又会小提琴。我都是就会一点点，都不是。所以你最精的是？最精的还是小提琴，拉了那么多年了。那你现在来到美国之后，美国的一些音乐有哪些影响到你了吗？就是摇滚，要说美国音乐的话，就那种是吗？不是，那是双截棍。双截棍。那是哪种风格？就是我并不是特别的喜欢美国的那些音乐，就 EDM、Electronic Dance Music，那些其实我还一般。我更喜欢就是英国的有一些摇滚，我觉得还是挺有意思的。英国它其实有种英伦风，是不是？有英伦风啊。对，其实我看你今天打扮也很有那种英伦风的味道。英伦风啊？英伦风的那种穿着的味道。你这个有英伦风的口音呢、真的、谢谢。好的，那么我们现在呢，真的是非常想听一下，好，这位音乐的才子，希望呢给我们带上一个什么样的歌曲？今天给大家唱一首关喆的《想你的夜》。想你的夜，好，非常有请我们今天的高子博给我们带上《想你的夜》。分手那天，我看着你走远，所有承诺化成了句点，重新走在空荡的房间。爱与痛在我心里纠缠，我们的爱走到了今天，是不是我太自私了一点？如果爱可以重来，我会为你放弃一切。想你的夜，多希望你能在我身边，不知道你心里还能否为我改变。哦，想你的夜，求你让我再爱你一遍，让爱再回到原点。哇，好棒哦！谢谢，非常感谢你的深情演绎，高子博。真的在听你的歌的时候，我突然间有点回到十几岁情窦初开的那种年段，对，然后呢就会甚至在幻想你是不是在拿着一个吉他或者是小提琴，然后在我面前对我唱情歌。所以非常的荣幸，好，再次的感谢你为我们的节目带上这么好听的一个视听的享受。好的，非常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 ICN 国际卫视 Hello New York， 我依然是你的好朋友凌晨，下期节目中我们不见不散。 OK。